Herkese selamlar. Bugün e, göbek dansı üzerine Şanghay'da uzmanlığa sahip olan Xiaolin'le e, beraberim. Beraber sohbet edeceğiz. Neden bu dansı yapmayı tercih ettiğini onunla konuşacağız. Hadi gelin başlayalım. 大家好，我和毛小林，呃，会聊关于肚皮舞呃方面的。你好，小林。你好。呃，今天呃，我想要说关于肚皮舞呃，因为，呃，你是个老师，你正在表演一部名为《水滴的》的呃戏剧。对。 在整个我觉得，过程中，观众看到，呃，包括土耳其等，呃，地区的舞蹈元素及风格。对。还有你是文剧的导演、呃，编剧、编舞及制制作人，你的记忆高招啊，没有。<laughs> 呃，我的问题，谢谢我的问题是，你是怎么开始想到跳呃这种舞蹈？呃，我从四岁开始跳舞，呃，很呃很小的时候，呃，然后我有跳了很多很多的舞蹈风格，呃，有中国的传统风格，也有呃非洲的舞蹈风格，还有一些现代舞，还有一些呃拉丁。 我尝试了很多，嗯、呃，但是我一直都很喜欢这个土耳其的音乐，就我很喜欢就是中东地区的这些音乐文化，就是我听到那个音乐我就很想跳舞，但是在我的印象里面，我能看到的这个中东的舞蹈是来自于电影，嗯、呃，来自于呃好莱坞电影，嗯、呃，《阿里巴巴四十大盗》啊、呃，那些电影里的那个舞者很漂亮。 然后在我十九岁的时候，我去一个中东餐厅，呃，我有看到那里有俄罗斯舞者和新疆舞者在那边，中国新疆的舞者在那边跳肚皮舞。然后我觉得这个他们跳的很漂亮，所以我就去啊、呃、学习。然后之前有去了埃及，嗯、呃，去了，每年都会去一次，去了四年。 然后去了土耳其，去看那边的民间舞蹈，啊、呃，所以慢慢的我就把这个舞蹈作为了我自己的一个最喜欢的一个呃舞蹈舞种，嗯、呃，然后慢慢的我有把它融合了其他地方的风格，所以嗯、呃、是这样的一个经历。都比如说一种怎么样体验？很女性化。 就是，就是很女女性，女人跳这个舞就会很美，就会很好看。所以你有很多学生，嗯、还有他们做呃肚皮舞舞蹈的时候，呃他们呃问你什么问题？他们问我，他们就问我肚肚皮舞会跳会会瘦吗？<laughs> 会不会嗯对，然后。 他们跳了舞之后会不会变漂亮？嗯，对。然后这是他们问的比较多的问题。观众对肚皮舞反应呃如何？嗯，呃，观众对肚皮舞的反应是有不同的地方。嗯、呃，有的人会觉得肚皮舞很很好看，但是还有一些人会认为肚皮舞。 嗯，就是好像穿的太少了，<laughs> 穿的太少了。然后他的动作，嗯，看起来有一点，就是好像是一些不太好的好的感觉。嗯啊，oh. 呃，我是从十九岁开始，呃，学就是接触肚皮舞。那呃，在之前我也对呃音乐，就是阿拉伯音乐、中东音乐都非常的感兴趣。 嗯、呃，但是呢，这个舞呢是是我最后一个舞，呃，最后一个舞蹈，就是以前学了很多，但是我后来学了肚皮舞之后，我就没有再进行学，嗯、呃，其他其他的舞蹈了，因为那个很花费时间，所以我就好好的学肚皮舞。但是在中国，其实肚皮舞对于大部分的人来说，它是属于，呃，一种性性感的舞蹈。 他是属于一种比较，怎么说呢，就是会有一些偏见吧。嗯，因为他的衣服和他的表现都比较的性感，所以，嗯，所以很多人不喜欢，不太不不太会特别的公平的去看待他。然后我去了很多呃国家，我有去法国、意大利，呃嗯、呃、捷克，然后也去了土耳其，啊、呃、还有很多地方。然后我会发现肚皮舞好像。 呃，不是只在中国，大家觉得它看起来太太性感，而是在整个好像所有地方都会认为这是一种呃性感的舞蹈，而不是一种高雅的艺术。然后，所以我去把它融合了，融合了这个舞蹈与其他舞蹈在一起，让它看起来呃更像是舞台艺术。 啊，而不仅仅只是那一种性感的表达方式，因为他的动作是来自于很早很早之前人类，呃，刚刚开始有了呃舞蹈动作呀，还有一些就是说仪式啊，呃，那个时候才会呃出现的一些动作，然后一直到至今，所以我觉得它是非常自然的，所以我不希望他这么自然的一种舞蹈却被别人看成是一种。 嗯，太过于偏见的那种视角，所以我更希望的是，呃，这个舞蹈它可以融合当代艺术的舞蹈形式，然后成为一种舞台艺术文化，呃，所以我希望它是可以成为真正的一种新型的一种舞台艺术形式。谢谢啊、哦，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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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dam。<laughs>